咱台湾选手伫即届的巴黎奥运摕到2块金牌、5块铜牌的好成绩。中华文化总会伫16号，就是即礼拜5要办一场大游行，选手会先去总统府，甲总统赖清德见面。国军的三军仪队会说检问来迎接选手，再来伫下晡3点会对总统府出发，游行到台北火车头附近。选手、有教练、有团队拢会做伙参与。 巴黎奥运结束，台湾代表团得到2块金牌、5块铜牌的好表现。中华文化总会宣布16要举行台湾英雄荣耀东行的大游行，邀请选手到总统府参加庆祝会。总统赖清德亲身接见，发表谈话。由总统呢来举行将近2个小时的英雄派对，来做欢迎、合影，甚至呢相关的一些交流。活动有真侪值得注意的，包含国防部三军仪队会伫府内搭一个代表荣耀的检问，以上隆重的形式迎接奥运英雄来到位。国防部示范乐队也会表演30首的精彩歌曲，现场也准备粉圆、有灵茶等等的美食慰劳选手。 根据统计，选手教练计共67位到场。赖总统也开先例，邀请选手带亲友做伙来总统府。也在奥运期间，提供选手后勤支援的中正后湾站，医护团队有53个人也来参加庆祝会。除了李洋人在日本跟女朋友在度假之外，没有办法回来。他的爸爸还特别要代表他来参加，李俊毅先生特别要来参加。那其他的包括王麒麟、林玉婷李梦远、吴诗怡、唐家宏、陈念琴都会到。庆祝会了后是大游行，路线全长1.5公里，车队会对府前广场的中庆南路出发，一路向襄阳路，再到管前路的东头去，有设一个英雄谷。 沿路夜抓花，终点是伫中孝西路。国军派出宪兵快反连担任游行的先导，也安排选手骑伫轻型、中型的战术连拉车，展现英雄小英雄。车队的部分现在其实因为在会诊最后确认的人数，那相关的这个排列顺序呢，再给我们一点时间哈。那但是相信整个队伍出发的时候，大家看到的时候一定都会非常开心的。游行现场也发放限定的会当手握的旗仔，予个人做伙参与的国旗，感谢选手、教练、后勤的团队，予台湾伫奥运会场展现光彩。记者综合报道。